在干嘛？哎，吃螃蟹来了。是啊。嗯。这个有停，它居然倒车了。它在倒车啊？它居然倒车了。是啊。那蛤蜊在哪里啊？在那里啊。你要去看它吗？是啊。我们看蛤蜊。蛤蜊，它没有走路。是啊。怎么？对啊，跟你一样的蛤蜊啊。好，很棒，来，弟弟。弟弟，我们走了好不好？回家了好不好？我想找螃蟹呢。好，找螃蟹。